杜老,师杜老师，我你坐了，这样真的很危险。你坐你就这么排斥我？你到底为什么要辞职？啊？是不是元帅逼你的？不是，是我自己想辞职。你自己想辞职？ 你辞职以后干嘛呀？啊？去跟他相夫教子？那你的梦想呢？你当初进入投行信誓旦旦的梦想呢？啊？就因为他，不要了。我辞职真的是有很私人的原因，我应该有这个自由吧？杜老师。 我看你还是找个代价吧。谁是我？我的生日愿望是什么？我现在告诉你，我的生日愿望就是一直跟你在一起。别说了。你还知道这条领带吗？啊，你两年前送我的，从我进 MH 开始我就一直戴着它。我不信你那么迟钝，一点都感觉不到我的心意。 磊你冷静一点，我冷静一点。如果你对我一点意思都没有，你为什么送我这么敏感的礼物？我没有那个意思，这单纯只是我的拜师礼。对不起，是我考虑不周，让你误会。 你猜的没错，我就是想结婚，所以你更应该明白，我不可能回应你的心意。我知道你没有喝酒，不要再这出这条领带，我想收回，请你还我。 不俊，赵俊，我真的很爱你，我不能离开你，我希望你一直在我身边，我就可以保护你。你放开，赵勇敢放开我！赵俊，你没事？有没有伤到你？ 啊！吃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别打！陈江，哎呦，滚！再见，没事吧？我行。 我才，嗯、我才你真好，知道妈妈受了刺激来安慰我啦。我才，你不知道刚才有多吓人，我差点都哭了，还好你爸及时出现。我才，你看，你爸像不像点着了香，冒烟了都，好可怕。我问你，你现在对杜磊最真实的想法是什么？ 我觉得挺可惜的。可惜？那看来我不该去的，我是打扰到你们了，是吗？你不是问我最真实的想法吗？我是真的觉得和一直真心做朋友的人走到现在这一步，挺可惜的。如果我能再敏感一点，早一点发现的话，就不至于像现在这样。 也知道你不知无感，不过也对，毕竟我喜欢了你这么久，你都不知道。